陌生的朋友，你倾听我讲，许多年前我也曾有梦想，想过不再容易回到家乡，这肆意的风压弯了海棠，提起故人故事泪湿眼眶，谈起旧爱就很寸断肝肠，偶尔想你为我披件衣裳，月亮我依然在风里摇晃。桂林十一路民谣，广西桂林十一路民谣，加油，雄起。